养生侃侃而谈，健康如约而至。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。年龄的增长、压力过大、饮食作息不规律等，这些都容易让女性皮肤粗糙暗沉，脸上长皱纹，使人加速衰老。如果你不想被人叫黄脸婆，就要多保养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小妙招。这个方法呢，就是拍打脸部，方法呢也很简单。大家早晚洗完脸之后，可以先用双手沿着下颌线从下巴往耳朵轻拍，拍打一会儿，再从额头中间向两边拍打，最后呢再拍打眼角、鼻子两侧，还有嘴唇两侧。这样每次拍打5到10分钟就行。这样拍打脸部可以起到提拉、紧致肌肤的作用，每天坚持能帮你减少皱纹，让你皮肤变得更光滑细腻。那平时保养皮肤还要注意防晒，尽量呢不要熬夜，也可以用洛神花泡水喝。洛神花很好看，是常见的花茶，可以入药。洛神花中富含维生素和蛋白质，可以美容祛斑、活血化瘀。经常喝可以让皮肤更光滑，延缓衰老。脑供血不足在中老年人中很常见，像头晕头痛、记忆力减退、失眠等，都可能是脑供血不足了。那有什么好办法能够缓解呢？下面呢，木子就教大家一招。首先，我们自然的站立，两脚分开和肩膀同宽，然后双手各拿一个重点的东西，举起来放在颈部，然后呢，双手向上举起，再放在脑袋后面，最后回到原位，这样反复练习100下。这个动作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锻炼手臂的肌肉，对改善脑供血不足有很大帮助。那大家呢可以每天练习2次哦。脑供血不足还可以做一些缓慢的运动，比如散步慢跑太极拳等。还可以呢喝点苦荞茶、山楂干，有助呢疏通血管，预防脑供血不足。脑供血不足在中老年人中很常见，而且现在也越来越趋于年轻化。那经常会有记忆力减退、失眠、耳鸣、头晕、头痛等症状，严重影响生活质量。今天教大家一个简单的方法，可以改善脑供血不足。这个方法就是梳头。梳头的方法很简单，可以用自己家的梳子，也可以用手指梳，从前额开始，一直梳到脑袋后面。梳头的时候可以用手指按摩头皮，每次梳100下，每天可以多梳几次。这样梳头可以促进头部的血液循环，疏通经络气血，能帮助改善脑供血不足，防止大脑老化。每天做一做，对身体健康有益。中老年朋友平时还可以多喝点养生茶，比如苦荞茶、蒲公英根茶等，对疏通血管、预防心脑血管疾病有帮助。说千寒易除，一湿难去，可见湿气是多么难缠。如果体内湿气过重，也会影响身体健康。下面教大家一个祛湿方法。在我们腿上有个祛湿穴，阴陵泉穴，它是足太阴脾经的合穴，在小腿内侧胫骨内侧下边和边缘之间的凹陷处。按摩时可以用拇指按揉，感觉有酸痛感，每次按摩5分钟，可以呢早晚按1次。阴陵泉穴有通经活络、健脾理气、祛湿化痰的作用。坚持按摩可以帮助排出体内多余湿气，身体也会变得更加轻松哦。想要祛湿效果好，大家呢还可以配合着食疗的方法吃一些祛湿的食物，比如红豆薏米、冬瓜、玉米等，还要远离辛辣刺激油腻的食物，这样对去除湿气有帮助哦。说经络不通百病生，我们身上有很多条经络，而臀部上也有很多的穴位和经络，那这里也容易堵塞，尤其呢女性朋友，若是臀部堵了，很可能会出现妇科问题，所以要及时疏通。那大家可以用拍打的方法，用手掌拍打就行，每天拍打5到10分钟，力度不用太大，感觉发热为止。拍打臀部能促进血液循环，疏通经络，提高身体新陈代谢，有利于体内废物的排出。不仅可以减少痛经和月经不调的情况，还能够减少肥肉，让臀部更有型。大家可以坚持做一做。女人如果想要远离妇科问题，平时要注意卫生，多运动，饮食也要注意，少吃辛辣刺激的食物。没事呢，可以喝点蒲公英根茶、桂圆红枣茶等，有利于身体健康。大家都知道，现在这个新型冠状病毒主要的传播途径呢是飞沫传播和接触传播。那么有的人就会担心了，在家收外卖或者是快递会感染新型冠状病毒吗？其实呢，这种可能
性是非常小的，但是也不是没有可能哦。所以大家要做好一些预防措施才行。第一个，如果是小区门口收快递，大家应该戴好口罩，最好手套也戴上，避免到人多的地方。拿到家之后，把快递包装扔掉，然后再用消毒液擦拭消毒，及时的进行洗手。第二如果是在家收快递和外卖的话，要避免和送货的人员接触，最好也戴上口罩。那收到之后，及时的去除外卖快递外面的包装，直接的扔掉，然后再用消毒液进行消毒，洗手也是非常必要的哦。那上面的这些，如果你都能够做到的话，那么被感染的几率就会非常的小哦。说得好，早餐要吃好，午餐要吃饱，晚餐要吃少。但是很多人恰恰相反，一到了晚上就大吃大喝，长期这样遭殃的可是自己的身体。大家晚餐要少碰3种食物，不然伤肝伤胃，毁睡眠，有损寿命。第一种，辛辣刺激食物。那很多人到了晚上喜欢吃麻辣烫、烧烤、麻辣火锅等，这些辛辣刺激的食物不仅会刺激肠胃，对肠胃健康不利，也容易影响睡眠质量，有损血管，对身体健康不利。第二种，油腻的食物。油腻的食物也包括油炸食物，这样的食物也是人们晚餐的首选。但是油腻的食物含有很多的油脂和胆固醇，如果晚上吃多了，很容易加重肠胃以及肝脏的负担，给肠胃和肝脏造成损伤，同时也会影响睡眠，所以要拒绝才行。第三种，酒类。那很多人晚上应酬多，经常会喝点酒，但是大家都知道，喝酒对肝脏和肾脏伤害很大，而且现在天气热，都喜欢喝凉啤酒，这样也会损伤肠胃，对睡眠也有影响，所以酒类要少碰。那建议大家平时可以喝点茶，比如菊花茶、蒲公英根茶等，对身体健康有利。身高的人平时要控制好血糖才行，在我们身边就有一些食物是天然的2甲双胍，没事吃一点或能稳定血糖不上升。第一种，燕麦。燕麦是一种低糖高营养的食物，很多人喜欢用它当做早餐吃。燕麦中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和维生素，能够促进肠胃蠕动，防止血糖升高，所以经常的吃一些燕麦对降血糖有一定的帮助。第二种，洋葱。洋葱在生活中很常见，是很多人比较喜欢吃的蔬菜。洋葱的营养价值也很高，其中含有甲苯黄丁尿物质，这种物质能够促进胰岛素合成，有一定的降血糖的效果，所以血糖高的人可以经常的吃一些洋葱。不过大家要注意的是，食疗方法只能够辅助降糖，主要还是要以药物为主。那么平时除了吃一些食物外，还可以常喝苦荞茶，苦荞茶也有一定的辅助降糖的功效，经常泡水喝对身体大有益处。说到尿酸高，大家想到的肯定是痛风。尿酸高对身体的危害是很大的，大家别不在意。那尿酸高该怎么办呢？大家可以通过食疗的方法帮助稳定尿酸，不妨常吃2种食物吧。第一种，鱼腥草。虽然鱼腥草味道比较腥，但它的营养价值是很高的。鱼腥草有很好的利尿作用，能够加快身体的代谢，排出体内尿酸。那尿酸高的朋友可以经常的吃一点，对预防痛风也有一定的作用。第二种，玉米须。玉米大家肯定都经常吃，那玉米须很多人就扔掉了。其实玉米须也有很重要的药用价值。玉米须是碱性食物，有利尿消肿、清热解毒的作用，经常用它泡水喝，也能帮助减低尿酸，对身体健康有益。那除了玉米须，冬瓜荷叶茶也有利尿的作用，对降尿酸也有帮助哦。对于有高血压的人来说，除了用药物控制血压外，还可以常吃2种降压菜，若你也爱吃，有助平稳血压。1. 海带。海带是很多人喜欢吃的，海带含有的营养很多，其中含有丰富的矿物质、粗纤维以及微量元素，可以降低人体血液中胆固醇，并且还有疏通血管、预防血栓的作用。对有高血压的人来说，经常的吃一些海带也能够帮助平稳血压。2. 洋葱。洋葱是常见的蔬菜了，虽然味道很呛人，但营养价值很高。
洋葱中含有特殊物质前列腺素 A， 有扩张血管、降低血液粘稠度的作用，并且洋葱还含有丰富的胡皮素和硫化合物，能够帮助调节血脂。所以呢，经常的吃点洋葱对降低血压有一定帮助。除了这2种食物，用玉米须泡水喝也能够起到降低血压的作用哦。那温馨提示，海带比较寒凉，脾胃虚寒的人最好不要吃。洋葱刺激性比较强，消化系统异常的人尽量要少吃。好了，大家如果喜欢我的分享，请点击关注。还有什么想要知道的问题，可以给我留言。拜拜。